满清亡国之后，到明年，100年了，一个世纪，所以我们的父生在战乱，二次大战的时候，我们的曾祖父，我们的高祖父。 都是在社会动乱，战争频繁，把教养下一代呀，疏忽了，不是有意疏忽的，是不得已，没办法，天天逃难呐。我小时候十几岁就过这种生活，居无定所。 8年抗战，我走了10个省份，大江南北走了10个省份，在每一个地方能住上半年的这个机会就很少，短的3-5天，稍微长一点的，半个月1个月。 就离开。所以佛在经上讲得好，先人无知，无有不识道德，无有愚者。对道德，纵然知道，也无可奈何。家人不能团聚。 所以佛说这个话，我们了解佛菩萨的意思，要宽宏大量，要谅解他们。明了之后，我们想到应该怎样来补救，对自己呢，如何来补习这个过程。 这课程非常重要，扎根的课程，尤其在这个时代，20世纪的后半期，印光大师。 提出因果教育，当时提出，已经有不少真正有智慧、有德行的大德意识到了。 但是没有办法推广，这是时机因缘，不是他不做，他已经非常努力的在做了。那我们细心来观察，祖师确实尽心尽力，可是他们走了之后。 后继无人呐，这个问题严重啊！我们看出来了，这是好东西，能够救自己，能够救家庭，能够救社会，能够救族群，能救国家，能救世界。 看清楚了，看明白了，懂得祖师所作所为的意趣，那我们就要接着做，非常认真努力去做去。
啊，我们深深体会到，人受过伦理道德教育，就羞于作恶，啊，不敢做坏事，做坏事，这是耻辱啊！所以知耻近乎勇啊，勇就是改过自新，在佛门里面讲发怒忏悔，那是勇啊。没有勇气的人做不到啊！啊，他为什么能到？他知耻。啊，但是还有许许多多人呢，虽然知道名利现前呢，他依旧把持不住，还是会做错事情。啊，这个名利的诱惑力量太大了，啊，五欲六尘的诱惑，啊，现前这个社会。这种诱惑超过古人100倍都不止，几个人能够不受诱惑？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那要因果教育。啊，如果明了因果教育，不敢，比伦理道德的力量还大。啊，你要知道你杀害众生，你来生要偿命，你恼害众生，你也要受众生恼害你的果报，你占人便宜，欠债要还钱，还钱还要加上利息。如果懂得这些道理啊，我们就会规规矩矩做人了。啊，报应太可怕了。不仅仅你是造作恶业，你动个恶念都有报应。啊，小的报应在身。啊，身是什么？身是疾病产生。啊，也有些灾祸。啊，灾祸上身。啊，那么这是在佛法里面讲花报啊，果报在三途啊。啊，花报已经让我们受不了了，让我们感受非常痛苦了，果报就更可怕，不堪设想。